无我今天这先讲，你先讲你等下去了。讲你等是诈骗的，手机没电了，手机没电了。你先确认女儿的安全。先确认你女儿的安全。你先确认你女儿。你女儿到底有没有在那边？你知道吗？有啦。你要知道。他是用电话跟我讲说他女儿在。你女儿电话先给我。有啦。你女儿电话先给我。不能讲，他手机没有。你要听，你要听。他叫我把手。你要听。不用啦，你要。哎呦，你要听。不要害我女儿的生命啦！那个财产真的，你现在汇的钱都没了。可是我能找我女儿，我女儿流血，11点都开始在流血了。你要知道，我不知道啦。哎呦，你这样过去你就被骗了啦。不会啦。你不会。哎呦，我女儿一直流血，从11点就一直。你有看到你女儿吗？不去救她。你有看到你女儿吗？啊！你今麦就要提钱了哟？在哪里？没有。啊！人家诈骗集团啦！噔噔噔噔哎，我们这知道这水工，其实更多了，是。诈骗集团打电话过来说你被绑哎，我一直打啦。那是一只抽象女的。没有，我跟你讲，现在哭的声音都很像，哎，好声音是什么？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